第86章拒绝。丁子很漂亮，从颜值来说，肯定要甩马从进几条街。当一个漂亮的女人温言软语的跟我袒露心扉，然后求我帮帮她，而且帮她也不需要我付出代价，这个事儿好像怎么都没有拒绝的理由。丁子跟我讲，所以陈斌，我是真的希望你能来上高。马从进这个人什么都好，就是成见太深，总觉得我对他不够真心。我收购了上高，想交给他来运作，他也不干，所以我想让你来上高，至少你能成为我和他沟通的桥梁，是不是？我很为难，我摘掉眼睛用餐巾纸擦拭，以此来掩饰我内心的纠结。我有点担心，我如果在这种情况下再拒绝丁兹，后果可能是我们从此决裂。因为像丁兹这样的女人，在这样的社会里面，只有可能是别人求她，几乎没有可能是她去求别人。尤其对男人来说，丁兹拥有让任何男人都心动的容貌和形象，还有他手中掌控着常人不能想象的资本。毫不夸张地说，他伸出一根手指头随便点一个人，就能改变其命运。我不是圣人，我是个活脱脱的凡夫俗子，对这样的极品女人，我怎么可能没有一点倾慕之心呢？哪怕我知道自己完全不般配，我仰慕她就如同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但是人的感性决定了我可能愿意做一只扑火的飞蛾。我起身说去上过厕所，在厕所里面，我把脑袋放在了水龙头下面，用力的冲，逼迫自己冷静。然后我抽了一支烟，想了想我从东莞到深圳的经历，尤其是想到我和老唐两人吃白水面的那一次经历，我的内心终于慢慢的冷静了，好像找到了自我。有时候我想这可能就是阅历的重要，一个没有阅历的人就是一个没有分量的人，因为在很多情况下他都没有办法撑起他该撑起的灵魂，而一个没有能力撑起自己灵魂的人，要么平凡普通，要么随波逐流，要么得过且过，最多也就是昙花一现而已。我们经常讲某人小人得志，其实能得志的小人多数也有不为人知的阅历，只是站在你的角度因为有偏见而把这些背景给忽略了。我重新回来，丁子问我怎么样，我道，丁总，你3番5次的邀请我真的很感动，但是我不可能离开博越科技，你和老马是这一层关系，我就更不可能离开。这不是我矫情，我也不谈感恩那些虚伪的借口，我只说一点，那就是我希望你我永远是朋友，能够像今天这样完全没有顾忌的聊天。同样，我也希望我和马从进永远是朋友，他帮过我，不管我愿不愿意承认，这是实事。当然，我现在在博越微不足道，马从进可能也不需要我帮他，但是他是否需要，跟我是否去做是两回事。有一点我笃定，我如果加入上高，他一定会很不高兴，以他的尿性，很可能和我决裂。决裂的原因不会是我背叛他，也不会是我不懂感恩，只会是他觉得我他妈太没出息了，被你扔一块骨头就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了，我这种人就能配做他的徒弟。我这么说，丁总您能理解吗？或者说您赞同吗？丁兹皱了皱眉头，脸上的笑容慢慢的褪去，他道，如果你不答应我，我可能马上就翻脸，因为你伤了我的自尊。我愣住了，嘴唇先动想说点什么，竟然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过了好大一会儿，我喝了一口桌上的茶，抬头看向丁兹，看着他那美的像画卷一样的容颜，艰难的说出3个字，对不起。丁兹没有再说话，站起身来转身就走了，他走得非常决断，我想叫住他，但是看到他愤怒决绝的背影，我竟然无法开口。我一个人坐在餐厅里面，情绪一下变得无比的低落，我不断的抽烟，然后喝茶，一个坐了很久，我就想一点，我究竟是不是做错了呢？我觉得自己自从来深圳之后，好像很少去考虑一件事的是非对错了，因为深圳这个欲望翻滚的城市，早就把我之前20多年的人生观、价值观、是非观都颠覆了一个彻底。我觉得美好的事情在这里行不通，我觉得很糟糕的事情在这里大有市场，甚至我以前最唾弃的人，比如像郑小军那样的二奶，现在我们竟然还经常躺在一起睡觉谈心。我对郑小军还有一丝反感吗？我真的没有了。我甚至对二奶这一类人都没有了鄙视，可以说我成熟了，对社会包容了，但是又何尝不可以说我变了，被现实和欲望这个大染缸给污染了呢？我看事情再也不去想对错了，直到今天遇到了这件事，我最终还是只能从对错找答案。我想，一个我们关系并不太亲密的朋友找我借钱，我没有答应，他跟我绝交，这是我的问题吗？我觉得这只能是他的问题吧。所以我在想，丁子你挖我去上高，我没有答应，你就要跟我绝交，从此不来往，这是我的问题吗？我怎么想都不认为这是我的问题。我站在自己的角度，站在道德是非的角度，站在所有我能看到的角度，我都没有理由去上高，我只是要维护和丁兹的关系，维护我和他可能并不存在的友谊而妥协，好像完全没有道理。我把问题想到了这一层，内心豁然开朗，之前的内心的阴霾顷刻间就烟消云散了。我又想到了一件事，说是某个漂亮的美女来深圳，她跟人讲美女总是有特权的，然后她得到了一句经典的回复，在深圳这种地方，可能找一条狗真的不容易，但是要找一个美女，随便用一块砖头扔出去就能砸不知多少个。所以我想，纵然是丁兹这样的美女，
可能也没有特权，因为这里是深圳，我他妈混到今天，我付出了多少艰辛和代价他知道吗？凭什么他扔给我一块骨头，我就要听他的调遣和指挥？我毕竟还不想让自己活得像条狗。